97年一拖二宝妈，一个人带3岁姐姐和6个月弟弟，来看看我忙碌又充实的一天。小妈妈，小妈妈，不是在这里吗？你说早上好，拜拜。阳光在指尖融化，流淌成你的脸颊。云朵漫步在蓝天下。又翻身了，好了，可以了。妈妈给你冲面面喝啊。前2天小宝开始转2段来了，可能是有点不适应，已经有2天没有拉臭臭了。给他加一点这个益生菌看看，还是这个贝蜜尔家的，小宝月子里就吃它了。它的配方呢非常适合小月龄宝宝，大宝有时候吃多吃杂了，我也会给他来1条。我还安利给身边很多朋友，他们的反馈都很好。好吧，快点拉臭臭啊！日记写满了仲夏，这只存在着童话。微风翻动了野马，都是未说完的话。繁星坠入茉莉茶，香气萦绕屋檐下。我用月光做笔画，写下给你的回答。花开半夏，只为你啊。被包住了。啊，好的。好乖呀。你先在床上玩啊，妈妈去收拾东西。不要揉它，宝宝。当萤火点亮星群，当露水沾湿衣襟，我听下雨了，快点回家喽！好了。好了，来了，宝宝抱。只为你啊，时光静得像细沙，在手里落下。姐姐呀，穿衣服，穿好衣服再跟弟弟玩。妹妹，刚刚贴了眼睛，我那个粽子好不好看？好看，你看，看到姐姐就这么高兴。1、2。不要害怕的，弟弟。弟弟不要。弟弟21.5斤。哇，你36斤了。好，下来吧。真棒！妈妈去洗澡。我正好也去，哇。阳光在指尖融化，流淌成你的脸颊。云朵漫步在雨下，影子在草丛发芽。我数着光。